他等于跳脱这个法律协议，他已经等于说谈判破裂啦，法律协议破裂，这都要以枪逼和啊，就拿杀手锏出来啊，所以不是雷神啊，是雷神锏啊，他是拿杀手锏出来杀人啊，他不是雷神之锤啊，这不是神，这不是神明，这不是正义的锤子，这是个人私利的杀手锏啊，从头到尾在意的不是他老公做错了什么，对社会会有什么影响，她在意着她老公有没有给她她要的需要的或小孩需要的，她知不知道王力宏的为人在结婚之前，绝对知道嘛，对不对，从16岁到26岁要一直在那边跟你纠缠不清，一直在约你上床，明明知道这是一个这样子的男人，对不对，你硬要嫁给他，这本身就是一个有风险的行为嘛。那第二件事情，你嫁给他了，你发现你这个老公好像做的事情比你原先嫁之前所想象的更奇怪，他都可以不断的从手机上面 download 到这些资料，啊，为什么还要生第二个第三个，好，那你说好，为了小孩大家就忍耐了，你都没有站在正义的角度上去抱他嘛，因为他是你老公，你要维护你的家庭，你都不去抱他嘛，那请问现在这个时间点上抱他的意义在哪里，是要攻击他的人品毁灭他吗，因为他的人品以前就是这样啊，所以不是单纯只是攻击这个人品啊，诉诸正义诉诸社会说不能够再相信这个人，不是这样子的立场嘛，对不对，所以他一定是为了自己的目的，为了自己的需求，然后来发动这一场战争嘛，离婚协议里面律师一定都会交代双方不要把这种事情诉诸公众，因为我们现在在协议过程中，是在法律过程中，就像是案子在审理中是不能够对外说明的，他等于跳脱这个法律协议，他已经等于说谈判破裂啦，法律协议破裂，这都要以枪逼和啊，就拿杀手锏出来啊，所以不是雷神啊，是雷神锏啊，他是拿杀手锏出来杀人啊，他不是雷神之锤啊，这不是神，这不是神明，这不是正义的锤子，这是个人私利的杀手锏啊，从头到尾在意的不是他老公做错了什么，对社会会有什么影响，她在意着她老公有没有给她她要的需要的或小孩需要的，我想我会建议然后所有的婚姻都不要急着有小孩啊，但你第一个小孩是不期待中结婚的，然后因为不期待出来然后才结婚，你真的要非常慎重去拥有第二个跟第三个小孩啊，千万不要有一方为了想要留住这个婚姻又去生第二个第三个，不能把小孩当作工具来延续婚姻，你先想想看啦，如果你知道你的老公只要出演唱会出去就找约炮就买春，然后呢女生常常都还要传裸照进来给他看，这样子的老公为什么还要再帮他生第二个第三个，那第三个的其实就是说，其实像这种网络的时代媒体的时代，对于公众人物来讲，真的是不要在那边制造偶像啦，制造偶像没关系，不要制造假象啦，也尽量避免这种网络公审啦，比如说像虞美人在讲她公公婆婆怎么样，人家没有发言权很不好啦，该寻法律途径就寻法律途径，王力宏这些行为真的在法律上，比如说在美国他们是在美国离婚的，你可以告诉说他怎样怎样，然后用美国的法律去判决，在判决之前你没有必要这样子来处理呀，因为你们已经走上离婚协议了，其实基本上来讲有问题是要寻求判决啊，而且我看不到这件事情的社会利益在哪里啦，